今天我们结婚啦！今天是我们俩结婚六周年的纪念日，今天呢也是我们武功县一年一度的七夕文化节。今天啊，我们武功县邀请了18对新人参加集体婚礼，我和小严呢就是其中一对。是的，所以说我和朱哥今天又要结婚啦。小严，你时隔六年再次穿上这套婚服，此情此景有什么感慨没有？有啊，雕栏玉砌今犹在，只是朱颜改。你们看咱们两个现在都胖了，现在终于可以说你嫁给地主家的傻胖儿子了。那你要是地主家就好了。这会儿来我们18对新人都已经梳妆完毕了，大家在这边打个卡，拍上几张照片，我们待会儿就会乘坐这辆大巴车出发活动现场。我痴痴的等，某日终于可等到一生中最爱。谁介意你我这段情，每每碰上了意外，不清楚未来。何曾愿意我心中所爱，每天要孤单看海。朱哥，你看。咱爸咱妈还是咱妹，连外婆都来了。好，欢迎你们，多了多了啊！欢迎咱妈妈。都不认识爸爸妈妈了，是不是？江源水乡这边有很多的活动，而且是开幕式，所以说我们家人也都过来热闹热闹。听啊，一会儿小心说，你说的。哎，谢谢爸。今天这两个小组又要结婚了。行，那你们都自由活动吧啊！我这儿结婚，好吧？结婚。你看你们都是假的，这么漂亮啊！吃泡芙啊！会将心中的温柔献出给你，唯有的知己，越痴越醉，还盼你懂珍惜自己。有天即使分离，我都想你，我怎的想你。现在走上舞台的是第十关冠影新人朱杨婷、严允、慧慧牵牛、玉如何、虚妖金羽、梦金梭。年年祈雨人间桥，不知人间桥已多。对拜。饮酒，而后交换锦杯。新人再拜，共饮。新人合锦。现在，让我们一起邀请新娘代表严允致辞。恭喜你俩啊，又成又结婚了。
刚举办完了婚礼，现在我们准备参加吃花面大赛。对，因为在我们武蒙这边啊，新人结婚都是要讲究吃这个吃花面的。说话都不想讲假说话欺骗你，留意到你我这段情，你会发觉更隔着一点点距离。无言地爱，我偏不敢说，说一句想跟你一起。珍惜演自己，会将心中的温柔献出给你，唯有的知己。如痴如醉，还盼你懂珍惜自己。有天即使分离，我都想你我，我怎？